天亮了，起床了。昨天骑车来这段刮好大风，8级大风，最高的时候12级，那个风刮得非常大，把那个水都吹起来了，看起来挺吓人的。昨天我骑车都骑不动，只能推着走。我在路上面推车的时候遇到一个骑摩托车，他就叫我过来这边躲下风，后来我就跟他过来了。那风一直在吹，后来我在这个地方搭了一个帐篷，在这里睡一觉。出来骑行那么久，从来都没见过那么大的风，12级啊！还好运气好，在这边找到一个挡风的墙，在这里露营过了夜。因为我在野外没有房子的地方，在那种地方骑车的话，那就危险了嘛。晚上搭帐篷也不知道去哪搭，搭桥洞里面也不一定安全。它有的时候它会有那种过堂风，是吧？也是挺危险的。那些风它会吹到那个桥洞里面，也躲在桥洞里面也不一定安全。今天骑车的话就安全些了，今天没刮风。出来骑行还得敬畏大自然。昨天的时候我看了一些克拉玛依这边的大风的视频，我刷到一些视频，看到那些大风把那些车都吹翻了，太猛了。遇到吹大风的时候，能找到地方躲风的话，最好还是躲风，不要走了，是吧？走的话说不定就危险了。人是很渺小的，是吧？如果遇到那些吹大风、狂风，你在路上面骑行的话，很容易把那个人吹跑的，是吧？如果吹大风的时候找不到地方住的话，那就很难搞了，是吧？在野外露营，吹那么大的风，你根本就露营不了，是吧？那些帐篷很难搭起来，即便搭得起来，也不一定安全，是吧？那些大风威力是很大的，帐篷说不定都被吹跑。把我的帐篷收拾下就可以出发了。可以说出来骑行也是有很大风险的啊。比如说上次的时候遇到熊了，是吧？这一次遇到大风，也是运气好啊，运气好没遇到什么危险。看起来今天的天气还不错，看到太阳了。我这地方离路边不远，也就几十米了。昨天的时候我就露营在这个墙边这里，这边有个房子，都锁起来了，里面还有一个帐篷。今天这个天气还可以，没刮大风。像昨天那种天气是不能走的，但是我也不知道它会刮大风。中午的时候那个风也并不是特别大吧，一到下午的时候就变得特别大。还好昨天没有遇到什么危险，遇到危险的话那就完蛋了。在平原地区，如果没有房子的话，躲风是很难躲的，也不知道躲什么地方，只能趴在这个沟里面了。趴在沟里面也不是特别安全。如果你出来骑行遇到吹大风的话，如果你看到桥洞，可以躲在桥洞里面，但是躲在桥洞里面不一定安全，看那个风吹的方向吧。如果那个方向它不往那个桥洞里面吹的话，那就是安全的；如果它往桥洞里面吹，那就不一定安全了，是吧？不吹风的时候骑起来是挺有趣的。这边的天气怎么看起来雾蒙蒙的？在外面骑行最怕的就是这些灾，比如说地震导致的落石啊、山体滑坡，还有泥石流，还有大风发洪水。发洪水就怕被困住，还有一些野生动物的攻击啊之类的。其他还好吧，就怕自己。其实在外面也没有遇到什么坏人。就怕遇到那些自然灾害。这座山爬上来了，前面就是下坡了。骑在一段路之内发现变暖和了，把这个帽子给脱了。如果再冷着的，下坡那就爽了。下了坡之内过去还有坡一把的，
这坡它是只是一段坡。 往左边走是去金来的，左边一条路。往前走去阿勒泰。沃尔金还有76公里，阿勒泰还有174公里，还挺远的。这边有个车，怎么回事？是不是昨天的时候被那个大风吹翻了？ 如果是大风吹翻的话，你说那个风有多猛，有多厉害？现在他们估计在等那个救援。再往前走就要进山区了，这边看到一些山，这边的山看起来也不高啊。本来它是一条山脉，为了修路把这里弄开了。连续下坡，爽了。 从这个地方过去就要爬坡了，要爬10多公里的坡，不知道今天能不能爬过去。刚才爬了个坡，现在可以下坡了。下了个坡，前面还有一个坡要爬。离县城还有30多公里，还有5公里的上坡。今天骑不到县城了。 明年才能骑到，快8点钟了，这个太阳很快就要下山了。我在前面那位置看到一个桥洞，看一下那个桥洞能不能录音。今天骑不到县城的话，明年到时候再骑吧，也没关系啊。来到桥洞这个位置了，看这个就知道桥洞，桥洞在这里，里面有点水。 那边可以，那边。看起来还可以。等下到站姆了，来这个地方，这里具体叫什么名字我也不知道。 因为这里它是没村子的，我过来走了72公里，明天还有27公里要走。明天中午应该能到了，明天中午或者下午。该搭帐篷了啊！把这些垃圾清一下。准备炒菜了，炒菜在这里炒。现在煮这个就煮的有点多。打一点菜，等下去那个山上面吃。坐在这里吃，坐在这个地方可以看风景，特别好。
那个警灯可以一闪一闪，也不知道他们有没有看到我。突然看到一个人坐在这个地方，也是有点奇怪。这个地方也没有人家。